我觉得第一个理由呢，它是试探。怎么叫试探呢？军机进入领空的话，按照国际法，就是说如果日本把这个飞机打下去的话，在国际法上日本也是正确的。比如说在台湾，台湾的这个国防部的方针呢，就是说只要对岸的航空器的实体这个飞进这个台湾的领空，不管它是否有第一击，就直接击落，这是台湾的方针啊。比如说两年前2022年的时候呢，这个美国的佩洛西这个众议院议长访问台湾的时候呢，中国就做了大规模的军事演习，这个时候发了11枚导弹，其中有5枚呢落到了日本的这个专属经济水域。这个呢，后来日本的很多专家分析呢，也是中国在试探一下日本的反应。因为就是对中国来说呢，如果台海发生这个武力冲突的事呢，日本到底怎么做，这他需要不停的收集各种的数据啊。所以当时呢 ,2022 年那次5枚导弹飞入日本的专属经济区之后呢，只是日本的外务次官打电话去抗议，所以中国觉得诶，这个日本的原来呢反应的并不是很强烈。那么这一次呢，口头上反应很强烈呢，但是说中国呢，也就是通过这种试验呢来掌握日本政府的反应程度，来做它整个的战略评估，我觉得是就是有这么一个试探的意义了。那么总体来说呢，我觉得日中之间呢，从1970年代末到2010年左右呢，基本上属于是个蜜月期了，就是其实双方的互相的威胁都不是很大嘛。日本有这个和平宪法，那么中国呢，当时呢是邓小平、胡锦涛、江泽民时代，就基本上在国际上呢也是采取这个韬光养晦的一个政策嘛。双方互相在军事上没有什么威胁，所以中日的关系呢，相对这个在军事上剑拔弩张的事情是完全没有的。但是最近呢，日本才开始这个要修改宪法，要重新的这个在回归政治大国的动向越来越明显。那么中国习近平呢的对外扩张呢也是非常明显的。现在双方都构成了这个很大的威胁，特别是呢这个进入新冷战的时候呢，中国对台海的威胁也是一个就是直接对日本有非常影响的一个事情啊。石板明夫就事论事，点评天下，说三道四。今天呢，我想讲一下中国军机为什么进入日本领空。8月26日上午，一架中国的侦察机进入了日本九州长崎县附近的领空，从11点29分到11点31分，一共呢在日本领空内呢盘旋了两分钟左右。这件事情呢造成了日本自卫队的这高度紧张，进入了这个戒备状态，并向中国的军机呢发出了警告。这是历史上呢第一次日本确认到中国的军机进入日本领空。这个可以视为这个挑衅行为，是一个非常严重的外交事件。这件事情呢，日本的防卫大臣木村捻呢，他在27日的记者会上说呢，这不仅是对我国主权的严重侵害，还对呢安全构成了威胁，完全无法接受，已经向中方提出了严正抗议，并要求防止再次发生。中国的外交部呢，就说这件事情呢，正在核实情况。中国无意侵犯他国领空，中国与日本正在通过既有的渠道保持沟通。比较有意思的是，台湾的外交部也发一个声明，说呢，严正谴责，并再次呼吁中国回归理性自治，即刻停止一切破坏台海和平、升高区域紧张情势的行为。台湾作为负责任的印太地区成员，在积极强化自我防卫能力的同时呢，也将持续与包括日本在内的理念相近的国家合作，共同遏制这个威权主义的扩张与侵略。看来台湾呢，把这件事情呢，把它解释成是中国对整个台海的一种威胁的上升。对这件事情呢，我觉得呢，作为结果呢，可能中国经过调查之后呢，说这是一个人为的一个失误。但是说句老实话呢，特别是飞机呢是进入对方的领空，是一件非常严重的事情。不管任何国家的空军的飞行员呢，这个从他当飞行员第一天呢，就是说这把这个事情当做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来受到的教育了。所以这个一般的很少是出现真正失误进入领空的事情啊。那么为什么会出现这种事情呢？我觉得呢，它可能有三个理由啊。
我觉得第一个理由呢，它是试探。怎么叫试探呢？军机进入领空的话，按照国际法，就是说如果日本把这个飞机打下去的话，在国际法上日本也是正确的。比如说在台湾，台湾的这个国防部的方针呢，就是说只要对岸的航空器的实体这个飞进这个台湾的领空，不管它是否有第一击，就直接击落，这是台湾的方针啊。那在历史上，比如像俄罗斯对进入领空的这个外国的飞机，哪怕是民航机也可以发动攻击的，是非常强硬的。但是日本呢，是一个拥有和平宪法的国家，对这件事情呢是比较低调的。特别是啊，这个时期呢，是日本的岸田首相已经宣布不参加这个九月份的自民总裁选了，所以说呢，他就是等于说还有一个多月就要辞职的，是一个看守内阁了。所以在这个时候，如果中国军机进来，这个日本要不要把它击落或者做出攻击呢？这是需要日本首相来判断的事情。那么岸田现在已经跛脚的状况之下呢，他不可能做出这么重大的引起国际关注的这个问题的判断，很可能他是不做任何的这个强硬措施的。所以说我想中国正好算定了这一点，然后呢他看看日本的防卫态势怎么样，日本的自卫队怎么做，日本的外交怎么做，是一种试探性的。比如说两年前2022年的时候呢，这个美国的佩洛西这个众议院议长访问台湾的时候呢，中国就做了大规模的军事演习，这个时候发了11枚导弹，其中有5枚呢落到了日本的这个专属经济水域。这个呢，后来日本的很多专家分析呢，也是中国在试探一下日本的反应。因为就是对中国来说呢，如果台海发生这个武力冲突的事呢，日本到底怎么做，这他需要不停的收集各种的数据了。所以当时呢，2022年那次5枚导弹飞入日本的专属经济区之后呢，只是日本的外务次官打电话去抗议，所以中国觉得哎，这个日本的原来呢反应的并不是很强烈。那么这次呢口头上反应很强烈呢，但是说中国呢也就是通过这种试验呢来掌握日本政府的反应程度，来做它整个的战略评估，我觉得是就是有这么一个试探的意义吧。然后第二个意义呢，其实我觉得是对日本的一种恐吓行为了。日本呢现在正在进行这个自民党总裁选举，现在呢大概有十几个人跳出来选举，有一些被称为鹰派，对中强硬派的，比如说高市早苗啊、小英英之啊，这些人是鹰派。那么还有一些呢是被认为是比较亲中的，比如说像石破茂啊，像这个林方正或者是河野太郎这些人。那么中国呢就是在这个舆论上呢，就是说警告日本人，就是说日本人国民呢就是不要卷入战争，我在军事上对你进行一种挑衅，看看给你国民施加军事上的压力。这个呢前不久今年五月的时候呢，中国驻日本大使吴江浩，当时日本有很多国会议员去这个台湾参加这个比如说赖清德的就任仪式啊，比如说在台湾方面表示一些亲台的态度，中国大使就说呢如果日本将自己绑在这个分裂中国的战车上，日本国民呢将被带入火坑，说的非常强烈，这个后来引起了这个日本各界的强烈反弹啊。所以说呢，中国就是对恐吓日本，在施压日本呢是一贯的。我认为这次呢，中国军机进入日本的领空呢，也是对日本国民一种施压，就是说希望日本国民呢能够震慑住，在这个对中国对台湾问题上呢，表态呢就是不是那么强硬。那么第三个呢，我认为是有报复的这个嫌疑了，就是其实今年七月的时候呢，在中国的浙江外海上呢，一艘日本的护卫舰呢，在监视中国的军演的时候呢，它进入了中国的领海。当时这个事情呢，就是当然中国政府也进行了这个强烈的抗议了。这个当然说这个在国际常识上，这个军舰进入这个他国的领海，这也是一个很严重的事件，但是比军机的威胁要小很多嘛，因为这个军舰能够直接攻击到这个对方城市的还需要很长的一段距离，不像这个飞机的话在几分钟之内就可以就是直接对这个地面进行攻击嘛。当然说这个日本政府也是后来说这是也是技术上的失误，但是中国一定不会这么认为嘛。在中国呢一定要作为你是这个军舰进来，那我要飞机进去，要表示一个这个以眼还眼以牙还牙的这个报复心态了，我觉得这是一点。
另外一个呢，就是最近的意大利的这个航空母舰啊，进入日本的这个神奈川的横须贺军港，要和日本进行这个军事演习，而且要说是捍卫什么自由民主的价值观等等。其实中国呢，对日本最近和北约越走越近这件事情呢，其实中国也是非常不满的了，就是等于中国最近跟俄罗斯的关系比较近嘛，那么这方面呢，也是向日本施压，表示抗议，表示报复这么一种行为了。那么总体来说呢，我觉得日中之间呢，从1970年代末到2010年左右呢，基本上属于是个蜜月期了，就是其实双方的互相的威胁都不是很大嘛，日本有这个和平宪法，那么中国呢，当时呢是邓小平、胡锦涛、江泽民时代，就基本上在国际上呢也是采取这个韬光养晦的一个政策嘛，双方互相在军事上没有什么威胁，所以中日的关系呢相对这个在军事上剑拔弩张的事情是完全没有的。但是最近呢，日本才开始这个要修改宪法，要重新的这个在回归政治大国的动向越来越明显。那么中国习近平呢的对外扩张呢也是非常明显的。现在双方都构成了这个很大的威胁，特别是呢这个进入新冷战的时候呢，中国对台海的威胁也是一个就是直接对日本有非常影响的一个事情啊。所以说呢，中日之间呢这个随着这种国际形势的变化，双方的矛盾在继续扩大，而且的这个军事上剑拔弩张的状况呢已经呈现了。怎样呢能够就是说维持和平，把战争的可能性压到最低呢？其实我认为是今后呢中日双方的领导人的一个非常要这个关切的事情啊。也就是要靠双方的这个努力达成的一件事情。那今天讲到这里，谢谢大家。